科技加文旅，再现千年庐陵文化。寓学于游，秋水研学旅游火爆。萍乡校园开耕节礼，体验农耕文化。更多内容，江西文旅报道马上为您精彩呈现。关注文旅粤态，发现最美江西，欢迎收看今天的江西文旅报道。6月13号到15号，2022年江西省旅游产业发展大会在吉安举行。在今年的旅发大会上，承办地吉安借助数字科技，打造沉浸式、科技感、互动性强的旅游体验。华灯初上，绚丽多彩，赣江之畔，和河之滨的后河上，一场穿越千年的梦回庐陵沉浸式光影夜游项目，正为吉安这一座城市平添新的活力。激光、地平、水平、3D 全息等科技轮番上场，在音乐声中，梦幻的庐陵文化长河和夜间的光影盛宴，让游客一船载入梦，一河越千年。清晰通透、炫酷多彩的一个显示效果，可以比较让人们都沉浸在一个扑面而来的庐陵文化视觉体验和震撼中。围绕初心、出奇、出彩、可持续的办会目标，吉安着力推动科技赋能、文旅深度融合，打造形成了一批引爆点。在后河梦回庐陵景区，游客一上岸就能欣赏到全球首创的大型凤凰机甲水舞灯光秀。机甲带着那蒸汽朋克的金属质感，展翅、扶手、摇头、摆耳、亮羽，将炫酷和科技感瞬间呈现。设计融合艺术、科幻、人文三大核心元素，科技感十足，是现场游客的第一印象。它白天是个雕塑，到了晚上就不仅仅是个雕塑了，因为它到了晚间，它完全就跟这个环境融合在一起了。这环境里有激光，有灯光秀，有水幕，有影像，这些跟凤凰完全结合起来，再和它的动作结合起来，那么就形成一个完整的一个世界观，这个世界观是一个沉浸式的，能把所有观众包裹在里面。科技让旅游更加智慧，让旅游拥有更多潜能。吉安不断完善旅游产品，加速提升文化内涵和品质。庐陵千年，百家文献，教化相承。赣江水道等庐陵名片，让游客切身感受着现代科技与旅游融合的新奇与震撼，生动地将千年庐陵文化变成一个个可感知、可触摸、可走进、可体验的景区景点，形成遍地开花的引爆效应。近年来，九江秀水县通过挖掘历史名人文化、地方特色文化，推出了多条研学旅游线路。临近暑假，研学游备受中小学师生和家长群体的青睐。周末，在双井黄庭坚故里景区和桃李城门五杰故里景区，1000多名中小学生到这里开展研学旅游活动。孩子们亲近山水，进行体能拓展，走进博物馆，学习历史文化，看到了很多历史名人的一些典故，然后感觉特别有感悟，我以后也要好好学习，进行一次学习的升华，让我以后学习更加的努力。在双井景区还设置了传统的花灯制作等手工体验活动，孩子们在玩中学会了团队合作。关键的是要靠团结，还有要齐心协力，要是不分工的话就做不完。秀水结合各景区资源特色，拓展研学加旅游项目设置，不断丰富游客选择，延长游玩时间，构建了较为完善的研学游线路体系。从文化、科技还有农耕体验等等方面，20来门的那个研学课程了。外地学子过来秀水研学的话，应该有3到5天的研学课程我们都可以接纳。除了服务我们本地的一些中小学的研学体验外，也向辐射我们的周边3省的安徽、湖南、湖北。头顶炎炎烈日，脚踩农田淤泥。近日，在萍乡武功山风景名胜区麻田中学举行的首届开耕节，60多位学生在学校的东篱劳动基地里变身小农民，夏天插秧，体验农耕文化。
在劳动现场观看老师们的示范之后，学生们纷纷卷起裤脚，光着脚丫走下水田，开始插起秧来。虽然动作还不是很熟练，但个个干劲十足。不一会儿，原本空着的水田已经被插满了秧苗。能更懂得农民伯伯农作的艰辛，也能让我们在劳动中懂得他们的不易，在结果中收获这种珍惜粮食的这种意识。劳动淬炼成长，技能成就梦想。近年来，麻田中学以劳动教育为双减赋能，在校园内开辟了30余亩蔬菜、果木、养殖、水稻等传统农业劳动实践基地，让学生走进大自然课堂，体验播种和收获带来的快乐，培养学生勤劳耕耘的劳动品质。像这样的劳动课，现在我们每个星期都有两节课，通过学校打造这个以劳增智、以劳强体、以劳育德这样的叫做劳动教育特色，目的是让学生在这个劳动课的培训中感受一些劳动的快乐体验，从而达到学生热爱劳动，或者是珍惜劳动成果。接下来我们再来关注一组文旅资讯快报。6月14号，上高县举办强国复兴有我主题剪纸活动，通过全民艺术普及免费课堂开办剪纸等民俗文化体验课。今年以来，上高县文广新旅局充分发挥基层文化阵地作用，开办全民艺术普及培训课堂，邀请专业老师授课，课程涉及剪纸、书法、绘画、道情等13个类别，已累计培训学员近1800多人次。6月14号上午，景德镇中心协站联合市红十字会，在景德镇市金鼎爱心献血屋举行614世界献血者日大型无偿献血活动。不少无偿献血志愿者来到献血屋，认真填写献血登记表，进行抽血、化验、血液检验合格后，有序进行血液采集。当日，景德镇市对2017至2019年全省无偿献血奉献奖获得者、无偿献血志愿者以及无偿献血促进奖、单位奖进行了表彰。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收看本节目更多内容，您可以下载新视频 APP。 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了。